这边的驴看到没有，刚到的啊，新疆哈密的驴都在吃，就这头驴啊，不吃也不喝，你看那蹄子老远就能看到了，老长老长了，翻蹄亮着啊，我们把它逮住啊，给它修修蹄子好吧。你说这头驴这是他孩子吗？这么大了还吃奶呢啊。老成什么样了，咱们来看看这头驴，我看着蹄子，这是那俩前蹄，看看这是大驴的孩子，都已经这么大个了还不离不弃的，还啊，给他给你妈妈修修蹄子好吧，起开，你看还挤呢，这是那个后蹄，这是那个前蹄，好家伙来了，有脚变了，哦，好好这边这边这边那个停车呀，乱路上路骚扰的，过了半个小时，看这里都嫁了是吧？嗯。这钉子还碰了。哦，修了就长胖了。长胖了，这胖了不是自己长出来，这不咋了？嗯。为啥咋节约还？不再出栏了。就粗一点。小公路，小公路，按着，按着，我知道。谁知道？真。这是人多，你看吧，这张是瘦的。啊。这张是多了，你主要的原因。啊。这都是不能。你看这不能动了，别动就脱鞋了。肉垫子啊，肉垫子得有皮的。你看这样一个胳膊啊，是吧？嗯。
修好的四个，看看。三寸的小金莲。好了吧你？啊，好了吧？活了百岁，真的好了呀。几岁啊？七岁。七岁。这么好不了。这是多少个干多少的？哎。好了，哎呀，这往下来了。身后的这头驴啊，已经上边了，但是走路是一瘸一拐的啊，拐得很厉害，腿都不敢挨地儿啊。我们来看看是不是露蹄儿，拧上鼻子。又是一头老驴了，看了。哎，满屋子呢。哎呀，咕嘟泡了。又是一个漏蹄儿，看到了吗？都流出来了。驴嘴里还掉了一块萝卜。看着。哪有事？哪一点水了？哎，你先解我去，你把。越。一会儿不能。有啊，有太多了，又谁了？哎呀，摸，有快，你甭着急，这可以的，坐爹，坐爹的。烂肉已经出来了，五水里啾啾的，这是跟那铁屋里强多。烂肉，烂肉给叼下来吧，要不冻死。喂，闹电子？不，闹。有镊子。这不是把这整出来的。你把肉烂肉弄出来，我不彻底。你一出去出血都。对，出了新血就好了。这样透个气来，岳不？冒烟了，冒烟气了，嗯，咕嘟了，这冒气了呗，再倒点儿，这还不能倒了，不能倒进去，烧坏了，你干嘛？哟。好了啊，一会儿就不疼了。嘿，走，几兆头那儿能上高速了吧？那口哟，那天气候怎么起来的吧？哟。行行，老大，哥，哦，我给你。
好嘞。好嘞，都得贵。你先接着，咱接着，咱。后球。一周之内痊愈啊，老师傅。好了，这一波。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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